曾律师，你叫我 Ryan 就赢啊？你讲是阮爸爸委托你来处理公司往来业务，哦，唔对，这吼是恁爸爸亲手签名的委托书，伊阁希望我做恁酒家的法律的顾问，处理恁兜厝内底一寡法律的问题，比如讲离婚，还是讲囡仔的监护权安尼。 阮爸即马第一病院昏迷不清，伊是啥物时阵交代你遮个代志？哦，歹势哦，遮啦，这委托书哦有第二指。boss 你咧出车祸进前哦，伊就 fax 美国互我，伊对恁兜的家变哦，真正非常非常的烦恼。那安尼你按上面来处理？那你要爱我安怎处理？这是我家己的婚姻，当然应该由我家己来做主。不管阮爸爸是安怎交代你，你拢无迄个权利来违背着我的意思。而且，曾律师，我就要提醒你，你是阮爸爸所委任的律师，我是阮爸爸的职务代理人。 假使你真正若是敢后边来，我是随时拢会当请你走路。你要安怎处理，我无意见哈。啊，不过提起就是我的职责。你之前咧桃色新闻闹到满城风雨，你翻赔你的家后头家的代志，大家拢知影。我是提起你哦，爱请你唔对，啊，态度爱较好，嘛爱对恁太太较好的，无到时会歹受煞。 无你是啥啊？凭啥物对阮永成咧讲假？小青，这位是阮爸爸的律师。你好，我是曾国豪。律师又讲安怎？管对永成的婚姻来，你敢袂管伤看？无你兜是住海边哦？我毋是住海边啊，啊，毋过咱拢住伫咧讲法律的国家啦。 你有婚姻的时阵出轨，迄是犯法的，啊，真有可能失去囡仔的监护权。啥物囡仔的监护权？吴嘉璇是一个袂生人的家母，伊一粒人哦都补袂出来啦。但即摆是好啊，袂哈？我甲人约家遮咧讲代志，你无代无志走来遮是要创啊？永成，啊，你无伫咧，我家己伫迄间厝内面，感觉足无安全感的，安尼影响到腹肚内面的宝宝呢。 我看，你甲这个白白律师也无啥物话好讲啊！你陪我来去洗家买孕妇装好无？你是咧笑啥啊？哦，我是咧笑讲哦，你头只阁袂晓七嘴啦，啊，甲通奸的证据随时在你身上，啊，阁遮尔欢喜。我提醒你啊，法律追诉期还未过啦，所以周太太随时会当。 对你提出法律的告诉，到时阵伫咧监狱内底生囝嘛是真有可能哦。你讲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是吴嘉璇派来拍手的无？无，我刚才是替你恶补一寡法律常识。曾律师，你无需要安尼迄件小心，小心腹肚内底的囡仔，就是阮酒家的囡仔，并毋是你讲的啥物通奸的证据。 而且我即马甲你讲，你若是搁要安尼黑白讲话，我绝对就对你无客气。我只是尽我的本分，依法提出建议，而且我嘛是照恁爸爸的命令来做代志。你若是有意见，会当去找伊理论，因为伊才是我的 boss。你莫就是讲阮爸即马倒咧，无法度讲话，你就要客来压我，我是无咧惊。 你唔免惊啥物人啊！啊，毋过伫咧法律的面头前，你的小三甲你，想要是较低调的。
春，你看啦，恁爸即马都伫咧白床顶，都袂顶袂当啊，还有法度为难我即个未来的新妇。到即马你是好啊，拄啊，迄个律师讲的嘛是有道理啊。你唔通阁甲我学袂来，想要武东武西啊？你慢慢甲嘉璇起冲突，啊若无真正出问题，就真正害。你才去互威胁几句尔，你即马随我去吴家璇迄边哦。我是倒咧有啦，我即马是要提醒你，较低调。你若是唔肯听，我嘛讲袂落去啊，便都甲你讲。永成，关浩，你哪会来？我去记过左永成甲伊的小三啊，我才知影你受到偌大的委屈。嘉璇，甲你婚姻的代志交予我，这是我的专业，我来替你谈判，争取你的权益，好无？我若是要争取权益，还阁有讨公道，我袂等到今嘛。你无了解，我会留伫咧酒家是为着要保护我的囡仔，我才唔肯离开。囡仔的代志，我会当用法律的方式来解决，而且即马状况对你有利，法官甲囡仔判互你的机会是真大的。就算讲是安尼，我嘛无可能回头就做我走。阮大官兄对我真好，伊才顶上我这个媳妇。伊即马有困难，我可能当做我离开。嘉璇啊，你就是安尼啦，顾虑这顾虑迄，你什么时阵才会当顾着你家己？就亲像迄当阵，你讲你要照顾厝内底，甲所有资源拢互你的小弟小妹，放弃到出国留下机会，甚至甲咱两个感情拢放弃，敢讲你拢袂后悔？凡事我会感觉到遗憾，但毋过我绝对袂后悔，因为后悔无法度改变任何代志。我的人生，敢若会向前看，我绝对袂回头。安尼你好好看卖，即马徛在你头前的我转来啊，袂阁离开啊！我会永远徛在你的身躯边，甲你保护，不管你要向前行还是退后，我拢伫的。国豪，别阁讲这款话啊，好无？我已经毋是较早的吴家璇啊，咱的人生已经行去无同的方向，绝对无可能阁有交叉。迄是因为你无说你行唔对路，我会带你转来，互你恢复正常的笑容。你别阁讲这款话啊！你安尼讲，干尼，互我感觉更较为难。你若无代志，你会当离开啊？我袂。无什么是安怎啊？大律师，啊，你找对阮主角来是啥物意思啊？我就讲你是吴家璇的拍手，你敢唔承认？李小信，曾律师是阮爸的委任律师，麻烦你讲话较客气。吴家璇，你唔知对我讲话较客气的。你莫靠说讲永成因爸听你，你就会当联合这个律师抹一寡小动作。安怎？你叫这个律师用法律来吓惊我？啊，即马又搁招倒来厝里，参详要哪对付我是无？倪小姐啊，歹势啦，你想济啊，你无你想的遮尔重要啦。我来遮哦是要调查第九党伊是安怎发生意外。意外就是意外，家天知影，迄毋则叫做意外。但是讲哦，律师毋是拢足巧的，你哪会讲到袂白上啊？你小心。讲话放较尊重的，莫咧凊彩侮辱人，好无？我打一句是侮辱，啊，你会当叫这个大律师来甲我告啊？诽谤罪对无？法律常识我嘛是有淡薄仔的啦。好，那安尼你继续加油吼，册读较济。啊，对啊，还有，麻烦你去申请一份哦，半年来的手机通联记录。你我的通联记录要创啥？啊，无啦，那是你的啊。我要酒驾所有人的，这叫做地毯式的搜索。
一个过滤，才会当找到吼是啥物人在陷害我的 boss。你看我创啥？我毋是酒驾的人啊！你插对我遮来，对我毋对。哦，是哦，你毋是酒驾的人，啊，毋过你哪会一感觉你咧酒驾偌数？关你啥代志啊？歹势啦，啊，我领阮 boss 真悬的薪水，所以甲伊有关系的代志就是我的代志，所以只要有人敢伤害伊，我绝对袂帮伊说。我着讲我毋知影，莫甲我当作坏人咧审问好无？哦，啊，毋过我看你的面青顺顺，是毋是做啥心戏啊？我无，你莫顶后白讲。林小新，你若心内无鬼，你着听郑律师的话，把你的通联记录交出来。我才袂中恁的计，啊，算毋知恁一个当机一个倒头，想要套我的话去断章取义，了后害我去坐监。哎呦，你看恁啊，害我去动着胎气啊，我要得去房间休困啊。国豪，你是毋是发现啥？啊，袂啦。啊，毋过拄则我是挑工打草惊蛇，看是毋是会当发现啥。我甲李小新偷伊通联的记录，是要收集伊甲周永成通奸的证据，啊，嘛会当到时哦，替你的离婚诉讼增加筹码。想袂到，伊遮尔紧哦，骨卡就搜出来啊！我相信 boss 的受伤啊，甲伊一定有关系。既然安尼，阮爸的代志就麻烦你继续调查。啊，那我的婚姻，嘛麻烦你唔通去插手啊。无你安尼做，干来互我感觉更较为难。嘉璇，好啊啦，我话拢看遮尔白啊，麻烦你尊重我的意思。好啦。迄个律师一定无简单，伊到底是去查到啥？我绝对袂用，互伊找到机会来对付我。要若无，我就真正规个去了了啊！明仔载洪杰甲韵如哦，总算要办结婚典礼啦，所以我爱你甲我下骹手人去领一个啦。为着洪杰，我这个做妈妈的愿意退让一步，甲你讲好。伊若是敢对付我，伊后生就会对付迄一边个摕走，迄是阮妈开刀外药剂啊！即摆的林家已经毋是参照较早的林家，领导即摆的事业已经出现危机啊！也毋过你妈煞为着你的将来，我会摕一大笔钱予我，叫我离开。你替我转去甲你妈讲，伊成功啊！伊予我对你的感谢，还有感情，全部拢好。吴佳云，你伫咧厝内底分化我甲珊珊，你厝内阁要继续讲我的歹话，你到底是啥物意思啊？你是想要互别人认为你比我更较有良，更较高尚是毋？害死天丁哥的人是张宏杰，你若是要报仇，去找张宏杰，要找不过人来拄小。无论安怎，明仔载洪杰甲韵如的电视一定爱顺利成功，袂当互 Coco 这个小查某破坏。你这只小拍鸡啊，总算是落在外出头啊吼！你把那来。没事，伊已经离开啊。你莫安尼好不好？我甲佳云只是真普通的姊妹仔在约会，你敢会当莫跟我白想啊？等下，我话袂讲煞。原来吴佳文就是 Coco，Coco 就是吴佳文。